各位弟兄姊妹们平安，感谢神，我们继续在神的话语上面一同来分享。今天要和各位分享的是哥林多前书第十一章。哥林多前书第十一章到第十四章，这里面所谈到的大部分是有关于教会在崇拜时候的一个纪律问题。那么十一章里面我们谈到了有关于妇女蒙头的问题，以及领圣餐的时候的一些态度的问题。十二章到第十四章呢，我们谈到的是一些恩赐的一些在崇拜时候运用的一些问题，其中特别强调的是方言。那么因此我们从这一段经文里面，我们可以学习得到圣灵怎么样透过保罗对当时的哥林多教会有一些教导。今天这些跨越时空的原则，在今天这个世代里面仍然是我们需要去遵守的，也要去明白的。所以我们从哥林多前书第十一章开始，我们来谈。首先我们来看哥林多前书第十一章第一节，保罗一开始就说，你们效法，你们应该效法我，像我效法基督一样。刚开始的时候我们读到这一节经文，我们有一点点的心里面有一点点的作难。为什么呢？保罗这个神的仆人怎么会讲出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好像是狂妄的话呢？说你们要效法我啊，好像我效法基督一样。我们不是都应该效法基督吗？怎么会把保罗好像放在中间呢？其实这句话我们从他的前后文，从保罗从整个哥林多书信里面教导里面给我们看见，这句话不是一个保罗自大的一个话，这句话反而是保罗他敢于对哥林多的信徒讲说，我活在你们面前，我有生命的见证。你要叫人效法你，效法什么呢？因为你是一个效法基督的人嘛。那么如果你是一个效法基督的人，又要我们来效法你，像你效法基督一样，那就要看看你有没有效法基督咯。保罗敢这样子讲，意思就是说他有足够的一个认知，他的确在信仰跟生活的这个结合上面，他是有见证可以摆出来的。其实这句话对今天所有的基督徒都是一个挑战。当我们向别人传福音的时候，我们有没有把握告诉别人说，福音真的在我的生命里面产生了变化？我们传福音的时候，不是只是一个教义的说明，不是只是传讲一份说有一位神他把救恩赐给我们，白白的赐给我们，然后呢？然后我们这些领受救恩的人，我们这些因信称义的人，我们的生命到底有没有在基督里面做新造的人呢？我们这个人能不能够给别人看呢？今天哥林多后书里面告诉我们说，若有人在基督，他就是新造的人。我们到底是不是新造的人呢？如果我们跟别人传扬的只是一个教义的说明，那么对别人的帮助很有限，因为他发现你真的白白领受救恩了，可是你活得跟我一样啊，碰到难处的时候你也是一样兵败如山倒啊，在属世的这些错误的价值观的追求里面，我们也是跟着去走的，那就不对了。保罗说，你们效法我，你们该效法我。他愿意活给我们看，也就是说当他怎么样宣讲的时候，他怎么样在他的生活上面也见证他所传递的这些属灵宝贵的信息。所以这节经文你如果从这个角度去明白，你就知道这是一个对所有历世历代属乎神的儿女们一个很大的挑战。我们能不能跟别人讲说，你们信耶稣像我信耶稣一样，因为我信耶稣之后我的生命有这样的一个表现，有这样的一个改变，我有这样的见证出来。所以你不单单只是听一个教义，你也看一个人活在这样子的恩典里面，他怎么样在生命里面经过更新。我们与世人一样处在这个有罪的时代里面，一样面对各样的苦难，可是我们面对苦难的态度不一样。我们有的时候在神的赐福里面，我们也有成功的时候，可是成功的时候我们不会骄傲，我们懂得怎么样感恩，怎么样用我们的成功的一个成果来服侍其他的人，这是不一样的。我们的家庭可不可以放在这个世界里面给人干都是见证？还是说我们外面是一个样子，门一关起来就是另外一个样子？还是说我们到礼拜堂聚会的时候是一个样子，我们回到家又是另外一个样子？保罗说，你们该效法我，像我效法基督一样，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提醒。接着保罗就说，他说，我称赞你们呢，因你们凡事纪念我，又坚守我所传给你们的。这句话有的时候放在这个地方也有一点点唐突啊，因为前面保罗在从哥林多书信第一章到第十章一路以来，保罗一直在纠正他们的一些错误啊。
可是保罗说，我现在称赞你们，这是一个为父的心啊。除了我们指正错误之外，当他们有做得好的地方的时候，也要鼓励。传道人不要只在讲台上面是一个指责的，好像一天到晚把床就这个把讲台当炮台一样，骂的这些弟兄姊妹们简直就是无地自容。不好的地方要鼓励，不好的地方要纠正，要劝勉。保罗也是一样，看见哥林多教会有他们的问题存在，但是他一定也有可以称赞的地方。他说，我称赞你们怎么样，你们凡事纪念我。哥林多教会纪念他，然后还有一个什么事情呢？坚守我所传给你们的。我们从前面看他哪里有坚守嘛，很多地方他们都变动了嘛。那么这个坚守会不会跟下面保罗所要提的有关于这个蒙头的这个问题上面呢？那是有关联的。的确，一间教会在某些真理上面有偏差，但是在另外一些方面它可能站稳了。站稳的那部分不要把它当作是理所当然的，站稳那部分要鼓励他们，要称赞他们。保罗就是这样在做，鼓励他们在做，在做他们合宜的一些事情。这样的人就是在这样的一个被激励也被劝勉也被教导的处境之下，我们往这条属天的道路上往前奔走。所以保罗看见，那么至于说对他个人，比如说你们凡事纪念我，我们其实没有看见太多的地方好像哥林多的教会对保罗个人有什么样的纪念。但是保罗还是一样，我相信他是一个非常敏锐的人，别人坐在他身上的一点点我想他都记得。我们常常有的时候啊，会记得说我坐在别人身上的，别人坐在我身上都忘掉了。求神给我们看见，我们要个敏锐的心。你坐在别人身上的就如同坐在主身上一样，主既然纪念了，你就不要整天去纪念这些事情。但是别人坐在我们身上的，我们倒是要常怀一个感恩的心。神借着人把恩典放在我们身上，我们对人也要表达感谢，对神表达感恩。这是一个做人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态度。保罗在这边给我们看见就是这样子一个生命的流露。好了，讲完了这一些在前面对他们勉励鼓励的话之后，保罗接着就开始谈到哥林多教会在崇拜时候的一个纪律问题。那么第一个要谈到呢，就是有关于当时的一个习俗，妇女蒙头的这件事情。蒙头的这个问题在教会界里面，尤其在华人的教会界里面，也一直有一些不同的一些看法跟主张。我记得早年我在外面做福音工作的时候，常常有时候碰到一些姊妹就跑来问说，为什么今天的教会都不按照圣经所讲的要妇女有蒙头呢？有一些教派他们仍然有妇女蒙头的事情，就常常根据这个来指责其他的人说，你们没有根据圣经去做。这里面其实牵扯到一个释经的一个问题啊。我们怎么样来看，那么蒙头这个问题是不是也只是说当时的一个习惯，社会上的一个习惯，那么教会不要违反这些习惯，跟这个社会在不违反真理的情况之下有一些彼此的一些接纳，是不是这样一个看法而已呢？显然也不只是这样子而已。保罗在这个地方引用圣经的真理，他提出了一些属灵的原则，这些原则不是保罗个人的意见啊，这些原则是圣灵透过保罗向历史历代教会所讲的。这里面谈到权柄的问题，这里面谈到男人跟女人、弟兄跟姊妹在教会里面配搭的一些基本的一些态度的问题。这些主张在今天这个主张男女平等啊，什么事情都是以个人主义为主的这样的一个世代里面来看的话，不一定受欢迎。有的时候很多人就在这方面大做文章。其实我一再跟各位弟兄姊妹们报告，圣经不是一个迎合人喜欢的一个作品，圣经是从神而来的。有的时候圣经里面所教的东西跟我们的老我的本性所需要的其实是冲突的。今天很遗憾的是，有些讲台放弃属灵的原则来迎合人的需要，但是一个真正合神心意的做法应该是放下我们自己的主张，听神怎么说，那才是正确的。这些年来我一直在主张这些错误的成功神学，迎合人的需要，信耶稣保平安保顺利保发财，信耶稣的人都不会生病，所以信耶稣的人一生病之后不知道该怎么办呢？其实那不是圣经的真理，你不需要去迎合人自己里面对神的一个自己定下来的一个方向啊，有一位神，这位神就应该保平安保顺利，信耶稣就是为了趋吉避凶，这是人自己想的，这是在迷信里面自己去定人与神之间的关系。我们相信真神的人与神的关系不是由人来定，是神启示，借着圣经启示之后我们就来接受。
所以我们来看这一段有关于蒙头的这个妇女蒙头的这个经文呢，到底在今天我们这个时代怎么运用，在那个时代它所代表的意义又是什么，我们来明白圣经跨时空的真理。第三节说，我愿意你们知道，基督是个人的头，男人是女人的头，神是基督的头。换句话说，保罗在谈到蒙头的问题之前的时候，他先提出一些属灵的原则，我们今天讲这叫做神学性上面的一些介绍。这些介绍怎么说法呢？他说我愿意你们知道，就是我盼望你们都能够明白，在真道上面能够明白。明白什么呢？他说第一个，基督是个人的头，这很明显的，这个是指什么？这边的个人是指什么？是指教会这个群体，基督是教会的元首。我们在以弗所书在哥罗西书里面看见很清楚这样教导，他先强调了基督是个人的头。那么既然基督是个人头，这个头到底代表什么？有些人为了要淡化那个妇女跟姊妹跟弟兄在教会里面的位分，把这个头强调成来源啊，基督是教会的来源。从某一个角度来看，是教会是因着基督所的宝血流下来之后所成立的，买赎回来这批人集中在一起，是的。但是基督是教会的头，不单单只是来源的，他不是开创了之后他就走了。基督是教会的头，代表权威啊。换句话说，教会所有的作为必须听教会，必须听基督的。基督是教会之主啊，这个所以这个头包含了来源，也包含了权威，这两个角度上都包含。所以他说基督是个人的头，这个我们可以明白。然后男人是女人的头，哦，这个地方就是有的时候就有争执了，就是男人为什么是女人头？那如果前面的头指的是权威的话，男人是女人的权威吗？很多人就不喜欢这样的一个讲法。不过我一再讲，圣经上不是告诉你你喜欢不喜欢，神的确去讲这件事情。他说男人的确是女人的权柄，从后面保罗所主张的这些属灵的原则上面可以看见这个方向是存在的。但是男人是女人的头，并不表示男人在各方面都强压女人，或者女人变成次等的，不是。男人跟女人的头是说在功能上面，在生活的互动上面，或者说在教会的运作上面，在功能上面，男人是个权威，这是神所定规的。但是显然在地位上面，男女是平等的，女人不是次等的，这个要把它弄清楚来。什么是功能上的权威，什么是本质上的平等？男人跟女人都是按着神的形象跟样式造的，所以既然都是，不是说男人按形象样子造，女人不是，没有，都是。既然都是，在本质上就是平等。但是当这个神所造的男人女人在他所造的这个世界上面来运作来互动的时候呢，上帝显然定出了一些原则，这些原则是我们应当尊重的。这个原则跟今天这个世界不管是妇解运动也好，或者是现在所谓的女性主义抬头也好，所主张的呢不一样。那么这个不一样的时候，你不要以为说这是时代的潮流，时代有它的潮流，时代潮流一直在变，圣经是永恒不变的真理。我们也说有的时候也看见，今天有的时候妇女跟做妻子的跟做丈夫的在家庭里面争那个领导权啊。中国大陆最近有一段话，一段好长的一段时间叫女人半边天啊。过去有很长一段时间，中国的历史，我们不要讲中国历史，整个人类历史都是这个样子，男人压榨女人，女人被踩在下面，女人没有机会受教育啊，女人是个附属品，男人要怎么样做怎么样做啊，男人可以三妻四妾，女人就一定要在这边在家里面这个顺服丈夫啊，教育儿女的子女啊，整天就是被压在下面啊，女人要三从四德，很多时候压榨。那么现在随着民主的开放，而人家觉得说，哦，这思想上的一个进步，哦，觉得男女应该平等的，再平等，以前男人一片天都是男人的，现在女人半边天，有半边的是我们的。看起来好像我们争取到了一些权益，事实上男人尊重女人，这是圣经老早就规定的。但是由于人不认识神，我争到了半边天，然后在家庭里面我也争那个领导权，就我们就发现到有很多时候家庭的运作，不是说因为女人有了半边天了被尊重了这个问题就解决了，反而有的时候造成更大的对抗。圣经给我们看见神有他的定规，神教导男人你要懂得尊重女人，因为男女都是被神所建造的。但是圣经也给我们看见，在整个生活或者在整个这个各样的事工的运作的时候，上帝定下了那个次序，
男人是女人的头，男人有那个权柄在。也就是说，在不违反圣经真理或不违反神的原则情况之下的时候，女人要懂得顺服丈夫，这是圣经上面给我们看见方向。所以这边讲男人是女人，他讲基督是个人头，基督是教会的元首，那下面就谈男人是女人头，然后更谈了一个说是神是基督的头。那这句话也要解释，如果神是基督的头，神很明显的这边只是指父神、父神圣父是圣子的头，那这不是来源，不是只是来源，不是只说圣子由圣父而出而已，不是，这里面所讲的是什么，是权柄。可是我们不是讲三位一体吗？不是讲他们同尊同荣吗？不是他们一样同有的一样属灵属天的各样的这种能力这种属性吗？不是都一样的吗？怎么会是圣子是圣父的圣父是圣子的头，圣子要顺服圣父呢？那么这地方我们很清楚的看见，这边一样，这边讲的是功能上的地属。换句话说，我们从约翰福音第五章里面很清楚的看见，主耶稣自己讲，当他在世上成为人的道成肉身来到世间的时候，他所做的每一件事情都是父所定规的，功能上他地属于这位圣父，圣父定规什么他执行什么，没有任何事情是圣子自己要去做的。主耶稣在约翰福音里面表达了很清楚这个关系。从这个角度里面来看，我们可以明白说神是基督的头。约翰福音里面有一段话说，父是比我大的，其实就是这个意思。如果他是圣父圣子圣灵 三位是完全一样的，同尊同荣平等情况之下，怎么会谁比谁大呢？那个地方大不是指本质上的大，不是指内涵上的大更优越，不是指那些，指的是在执行救恩的这件事情上面，圣父定规，圣子执行，所以是功能上的一个配合。那么因此这个地方的头呢，仍然指的是权威，圣父来定规，圣子来执行，这种功能上的地主任，在我们基督的信仰里面，在神学上来讲是属于正确的一个教导。那种本质上的那种地主任，就是说圣子是小于圣父的，所以圣父是独一的，圣子是被造的情况之下，这些是异端啊，这个不是正确的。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这边经文保罗在谈到蒙头的问题的时候，第一个就先谈出权柄的问题。他谈到的是基督是教会的权柄，男人是女人的权柄，神圣父是圣子的权柄，神是基督的权柄，谈到了这三个方向。然后他下面就按照当时的一个教会运作的状况来谈了。他说什么呢？他说凡男人祷告或是讲道，若蒙的头就羞辱自己的头。换句话说，男人在教会里面服侍神讲道传讲讯息，或者在这边讲说或说预言的时候，当时因为圣经还没有完成呢、我们今天讲到说我们根据圣经来讲，那个时候人讲道怎么讲吧，他们只有旧约，但是神显然在新约时代已经开启，圣灵在那一个特殊的时段里面有他特别的作为，所以有的时候他们传讲一些讯息，那个讯息不一定在旧约的信息里面可以有的，因为旧约是神启示的一个过程，所以这个时候他们的讲到有的时候也有预言的一个方向出现，那还是传讲真理的。他说男人如果在讲到或传出预言之后，如果蒙的头就羞辱自己的头，什么意思？男人这边讲得很清楚，他直接的是臣属于神，换句话说男人的头是神，你不要蒙的头，但你跟神之间是一个畅通的关系，你直接地属于神，你不需要蒙着一个头的关系，你就在神的面前放胆的按着真理而传讲。这是当时的一个很习惯的，在当时的一个教会里面一个传统，这样做男人讲道不需要蒙头。可是女人呢，他说凡女人祷告或是讲道若不蒙着头就羞辱自己的头，因为这就如同剃了头发一样。这边就讲出了女人讲到，女人如果在教会里面也有这些教导了这样子的一些服事，属灵上的带领祷告或者是讲道嘛，那个时候呢你就要蒙头了，你如果不蒙的头呢就羞辱自己的头，就是自己的头是谁，自己的头就是你的丈夫，丈夫是男人是女人的头啊，你就羞辱他了。为什么呢？因为这就如同剃了头发一样，剃了头发是当时一个女人如果剪发剃发的话是一个很羞辱的标志，尤其在犹太人的社会里面来讲，只有那些生活上面不检点的犯了淫乱罪的人，犹太人就把他们剪了头发了。所以当时的剃发跟今天的剃发意义不一样，当时的剃发的意义就是一个羞辱，羞辱意思。所以如果你女人
祷告或者讲到你不蒙的头的时候呢，你就怎么样呢？你就羞辱了自己的头了，你就羞辱了你的这个神所定的这个次序了。好了，那么这边讲这个原则是什么？为什么女人要蒙头呢？这里面谈的一个情况是说，保罗在后面有讲，因为神男人在神的创造里面，他直接被神所造，女人呢是透过男人而创造，这里面有一个直接跟间接的关系。起初神造人的时候，男人神用地上的尘土造人，然后从男人的肋骨里面取出一根来造出了女人，这里面在创造的方法上面是不一样的。那保罗因此在根据这些要来提这个所谓妇女蒙头的问题，他也要建立一个教会里面属灵权柄的这样的一个问题。所以他这边讲到说，你女人祷告你要蒙头，那你如果不蒙头就羞辱自己头，那女人不蒙的头，第六节讲就该剪了头发，女人若以剪发剃发为羞愧，就当蒙的头。换句话说，保罗说，如果你不要蒙头，那你就要去把头发剪掉。可是头发剪掉在当时是羞辱的记号。那你如果不想有这个羞辱的记号，那么在教会运作的时候，你就应该蒙头。这个蒙头到底是属于在头上呢戴了一个我像网状的东西呢，一个遮盖物呢，还是说一种特殊的发型呢，一种发式呢？今天在神学上面有不同的讨论，不过我觉得那个不是重点，因为重点不在于那个外在的样子。重点在于这件事情所代表的意义到底是什么？为什么要蒙头？借着蒙头，它显然不是只是当时的一个流行的法式而已。它这个蒙头的背后有个意义，那个背后的意义就是承认有一个权柄在，你好像有个东西挡在这边，遮盖在这边。男人没有这个挡到的，女人有。那么至于这个遮盖是用什么来表示，不是重点。重点是为什么要遮盖？为什么女人需要有一个这样一个遮盖的这样的一个动作在那个地方呢？他说了。第七节讲，男人本不该蒙的头，因为他是神的形象和荣耀，但女人是男人的荣耀。好了，这节经文就有争议性了，就有很多地方需要讨论了。他说男人不要蒙头，女人要蒙头，为什么？为什么女人要蒙头呢？其中一个很重要的原因这边讲出来了，他说因为他是神的形象和荣耀。哎，我们觉得圣经里面创世纪告诉我们说，男人和女人都是按着神的形象和荣耀造的。那么这边为什么讲男人是神的形象和荣耀呢？就没有提到女人呢？显然这边所讲到的是一个次序上的问题。女人当然也是神的形象和荣耀，但是我就像我刚刚所讲的一样，按照圣经给我们看见，神是先造男人，在这个先造的时候呢，神就按地上的尘土造人了，按着他自己的形象样子造了，然后他又按着他的形象样子造女人。可是怎么造？女人是从男人的肋骨里面拿出一根肋骨来，然后按着这个肋骨来造。换句话说，女人创造的方法跟男人的不一样。这里面有一个次序，上帝先造了男人，男人成为跟神有个直接的关系，而女人呢，女人仿佛是透过一个间接的关系，透过已经造成的男人，从他里面拿肋骨出来再造个女人。所以有这一个次，有这个方法上的区别。但是保罗很明显的立刻就讲了下句话，说他说男人是什么呀？因为他是神的形象和荣耀，男人是这样的。可是呢，女人呢，女人不是次等的，女人不是次级的。他马上就说女人是男人的荣耀。换句话说，保罗很快的就采取一个平衡的教导，男人不要自高自大说，哎，我是长反映神的形象跟荣耀。那他马上讲说，那女人不是比你次级，女人是反映你的。换句话说，女人也一样有那个从神而来的荣耀跟形象，但是次序上，一个是直接的创造，一个是透过男人身上的一个肋骨来创造，有这么一个区别。保罗先强调，这是个事实，这是个区别。那神为什么这样做呢？神为什么不同时造一个男人，造个女人呢？保罗从属灵上面看，这一个区别上面有神的一个心意在里面，有神的一个目的在里面。神可不可以同时用地上的尘土造男人造女人？可以。那么神为什么不这样做？神不这样做一定有他的目的在吗？神为什么要直接的就用尘土造了男人，又从男人身上造女人呢？有他的一个目的在。所以他说，他就从这个属灵的原则里面，从这个圣经的记载里面去看这个问题。他说怎么样？他说起初男人不是由女人而出，女人乃是由男人而出。这里面讲到次序了，男人是怎么样？不是女人，男人第一个男人不是由女人生出来的，
是神直接创造的。所以男人怎么样，是由神而来的，是由神直接创造。但是女人呢，女人却是由男人而出。这个而出不是指男人生的、男人不会生女人的、而是说男人的肋骨，上帝用男人的肋骨造了一个这样的一个现象。他向后面讲说，并且男人不是为女人造的，而女人乃是为男人造的。这个在神学上面讲说，这叫做创造的形式论证。换句话说，在上帝创造的本意里面来讲，他先造男人，以后看见那个男人独居不好，神说我要造一个女人来帮助他。换句话说，在创造上面，上帝有这个次序上安排的。我们记得在神创造的时候，每一天创造神都看得甚好的，可是我们突然间发现有一个不好是什么，就是那男人独居不好。而且在男人在神所创造的所有的这些生物里面来讲，找不到一个可以帮助他的配偶。所以上帝怎么样，上帝知道男人有这个需要，这个需要本是神自己设计上的一个美妙，让男人看见说，其实在所创造的一切都没有，其实但是你自己也不完美，你自己也不是那个可以靠自己一个人的。所以当你有这个需要的时候，上帝就创造了一个女人，这个女人来帮助他。这个女人来帮助他，并不表示女人是次等的，是辅助的，女人是不重要的，因为你只是那个主要的配属物。不是，上帝借着男人看见自己的不完美，看见自己的不是那个可以完全的那样子的一个人独当一面的，你需要有一个女人来帮助你的情况之下，形成了这个结合。这是在上帝创造里面来看见的。所以他说怎么样，他说男人不是为女人造的，因为不是女人先有，是男人先有。但是呢，女人呢是为男人造的，因为神造了男人之后，让男人看见自己的不够完全，他需要有一个女的来配合来帮助他。这个帮助在圣经里面一再给我们看见，帮助不一定是次等的。我们常常讲说耶和华呢，求你帮助我，难道耶和华是次等的吗？不是哦，他是主哦。所以帮助并不表示那个被帮助者是一个主要的，不是，他有一个互补的一个作用。甚至于有的时候从神而来的帮助更是一个带领的一个功能，在那边来引导我们的功能。当然女人对男人的帮助不是一个带领，女人带男人帮助显然是补上男人不足的那个部分。所以从这个角度里面来看，圣经一直在强调这个原则。保罗借着这个创造的形式论里面来谈那个原则，他说你们看嘛，神创造的次序就是这样的嘛，他先造了男人，然后从男人造女人，因此有一个次序上的先后。那么这个次序先后显然神要代表一个他自己的心意的一个表达。所以在这个情况之下，他因为创造先后，然后女人是为男人造的这些原则之后，因此他第十节导出一个结论是什么呢？他说因此女人为天使的缘故，应当在头上有服权柄的记号。天使的缘故先待会儿讲，先讲他说因为是刚刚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所以女人在头上要有服权柄的记号。显然保罗应用刚刚所讲的创造，先造男后造女，对不对？女人是为男人造，男人不是为女人造的，这个次序里面他后面就导出一个原则，这个原则叫做什么？叫做权柄的问题。所以女人为了这个缘故怎么样，在头上要有服权柄，服谁的权柄？显然是借着他跟男人之间的一个关系上面，他有一个权柄，他要顺服的这个位置存在。这个事情到底是保罗讲的还是神的意思呢？如果是保罗讲的，大概就是参考意见了。那我们不要忘记，圣经本身来讲，虽然有不同的作者，但是圣经自己本身宣告很清楚，圣经都是神所默示的，于教训督责使人归正教导人学义。换句话说，圣灵透过保罗传递出这样子的讯息给我们看见。女人在今天这个世界上面必须要了解一个真理，那个真理就是在神的面前你跟男人一样的尊贵，地位一样的平等，但是在功能上神设立男人是女人的权柄，这件事情是神所安排的，是存在的。那么你怎么证明有这件事情呢？所以在初代的教会里面要求妇女在头上有个记号，这个记号服权柄。男人讲道或者祷告的时候不需要蒙头，他直接面对神。女人呢，显然在她与神之间的时候，那就有一个记号放在那边。那个记号是什么呢？就是说我愿意服从神所定规的次序，那个次序里面男人才是我的权柄，所以我做个记号表达。但是这里面有一个很有意思的意思，你一旦表达了这种的这种态度之后，
你仍然可以祷告，仍然可以这个讲道。祷告讲道就传达神的讯息了，那个并不表示说女人要透过男人的教导才能够讲道，你直接可以从神领受，你只是在态度上我表达了一个顺服尊重主的定规，男人是我的权柄，但是如果神给我恩赐，有这样的讲道祷告讲道的恩赐的时候，你就照样可以执行你的这样属灵的这样的恩赐上的发挥，也在教会里面做那样子一个教导的工作是可以进行的，只是你的态度上要有这样的一个作为就可以了。那么这边为什么又谈到说为天使的缘故呢？这很重要了。今天有的时候在教会界里面，有的时候对于天使放在一个错误的地位。圣经告诉我们，天使是服役的灵啊。哥罗西书里面特别保罗指出来，那个当时哥罗西的教会犯一个错误，就是他们敬拜天使啊。哦，天使因为好像是个属灵的灵体，所以我们感觉奇特，我们就尊重他。某些时候我们又感觉到天使的能力真的是比我们大啊。这个以赛亚期间，亚述年间，一个月天使可以让185,000的亚述人遭遇灾难。哎，我们觉得他们好像能力比我们强。有人就敬拜天使，敬拜天使完全没有圣经的根据。那如果没有完全圣经根据，那这边为什么讲说为天使的缘故呢？那知道在哥林多书信里面其实也有提到，保罗说我们像一台戏，第四章里面讲什么呀？显给世人和天使观看的。换句话说，你是活在人的面前。那为什么也活在天使面前呢？这边显然给我们感觉上，天使好像是一个监管者的位置上，一个监督者，他不是一个立法者，但他显然在那边看。天使是个服役的灵，服谁的役？上帝需要人服侍他吗？上帝是自由拥有全能那一位，显然神创造天使来服侍人，但是在服侍的时候也看人怎么做，所以他观看嘛，他在那边观看。那既然有天使的观看，为了天使的缘故，女人在天上要服权柄。这里面也给我们看了一件事情，在天使里面我们也看见到有两种层次，对不对？一种天使是顺服的好天使，另外有一种天使是背叛的不顺服的。基督徒蒙恩得救的人给天使观看，我们是一群愿意顺服神的人。虽然天使里面也有背叛的那一群，但是我们真正在救恩里面的人呢，我们愿意活出那个按照神的次序来做的。那个次序在人的本性里面有的时候不太喜欢的，为什么女人要服男人呢？我们为什么不可以自己出头呢？但是神是这样定规，神是这样的定规，我就愿意这样配合，这是基督徒的态度。其实如果我们学会这个功课，在生命里面有许多地方我们都可以学习。弥迦书告诉我们说，今天的世人说要我们讲说世人啊，神已经指示你何为善，他要的是什么？行公义，好怜悯，存谦卑的心，与神同行，这是神的定规。请问一下，这个定规跟今天这个世界的价值观有没有很多地方是冲突的？今天这个价值观，这个世界越来越是什么呀？越来越是利字摆中间，道义放两旁啊，情欲摆中间，圣洁放两旁。只要我有钱，只要我有事，我爱做什么做什么。今天社会上讲，只要我喜欢，有什么不可以？这些的讲法到处充斥啊。人有的时候也是一样，在这种个人主义、本位主义的无限上纲的情况之下，越来越喜欢 show off。当人不认识神的时候，我们就喜欢在比较里面把别人打垮，比别人更强，想办法把别人踩在底下，有人在上面想办法把他拉下来。这是世界的想法，这是这个潮流啊。但是圣经告诉我们要行公义，要活得正直，好怜悯，存谦卑的心，这是今天的社会不喜欢的。但是不喜欢的，它是神的定规，基督徒就照着做。照着做并不表示你马上有奖赏啊，照着做你常常得到的是这个社会的排斥，这社会抵制，这个社会觉得说你们这群人就是跟不上时代潮流的。但是你要不要继续照着做？我们所谓靠主得胜，所以我们真的是放下自己。保罗说我看万事如粪土，唯基督是至宝。你是不是能够站稳？罗马书里面保罗说我不以福音为耻，这些都是因为他违反人本性里面的那个罪性而造成的冲突，我愿意选择。其实我们如果学会了这样的功课，因为神定规了，我就照着去做，你就去经历到那个神所赐福、神所带领的福分。我们常常有的时候说我们要神的带领，要神告诉我们该怎么样行，圣经已经讲了这么多清楚的我们该怎么行的，可是我们不一定行。我们要的是神按着我的方法来带领我，但是如果真有一位神是我们按着他以启示的方法来带领他，那么对这段经文里面神的带领是什么？
神的启示就是男女都是平等的，但是在功能在事工的运作上面，男人是女人的权柄。在那个时代，你怎么证明男人是女人的权柄呢？女人在头上要有一个服权柄的记号，要蒙头。那至于这个蒙头是戴一个遮盖物，或者是戴一个法式，那是其次的问题，那不是重点。那么今天，在我们这个时代里面来讲，好像蒙头已经不是社会的一个方式。在那个时代里面，不管犹太人也好，还是希腊人也好，他们的妇女在社会上面都有这个蒙头的一个习俗在。那今天我们没有这个习俗，我们没有这个习俗，你不需要有这一个外在的记号在，但是那个属灵的原则仍然在。那个原则就是在教会里面的运作的情况的时候，神设立的男人是女人的权柄。所以女人在服侍的时候，你一样可以服侍这位至尊的神，各样的恩赐一样可以充分的发挥，但是不要忘记一件事情，在教会的运作里面，神设立的权柄，男人是女人的居伯，弟兄带领姊妹，这是应当的。今天有的时候在有一些教会里面，我们看到一些很奇特的事情啊，平常不让姊妹上讲台讲道啊，因为男人是女人的权柄啊，不可以。但是等到有一天派出去宣教士的时候，男人没有出去了，只有女人出去了，只有姊妹愿意出去为主做宣教工作，在宣教工厂上面，女人就可以讲道了啊，因为没有男人要去讲道嘛，那女人可以讲道了。这种两样的砝码是神不喜悦的，你定规的方向不对哦。如果他可以在宣教的工厂上讲道，为什么他不可以在本堂里面来服侍神来讲道？为什么不可以？所以我们要从角度来看，只要女人自己的态度上认知说神在教会设立有个次序，我们如果用很具体来讲，同样的一个侍奉的职位，一个带领的一个工作，如果有弟兄跟姊妹两个人都适合这个职位的时候，教会以选择弟兄为带领是比较合适的，合乎圣经的，因为很明显的神设立了这个权柄位置在。但你说有的时候，很多的时候，这个姊妹比弟兄强很多啊，为什么姊妹不可以带领呢？那这里面有两个问题。第一个，那个弟兄真的要羞愧啊，你不要整天根据圣经的这个教导在争取说，哎，我是领导，我是头啊，为什么你在处处各方面表现属灵生命的成长上面对真人上都不如姊妹呢？那个是你要去检讨的，不是去争夺的。那姊妹也要了解，如果一个教会里面弟兄一直是软弱的，那个很强的姊妹自己也要想清楚来，为什么我们教会变成这个样子？我是不是应该运用神给我的恩赐去帮助教会里面弟兄姊妹们越来越成熟，越来越长大，以至于有一天我们又可以回到神所定规的这个秩序里面去？它可以是一个阶段性的姊妹带领弟兄，但是从长远神的心意里面来看的话，弟兄带领姊妹，这是神所定规的。保罗根据了这个权责上面做出这样一个推论，这个推论其实并不在乎你喜不喜欢，这个推论就是圣经里面神是这样定规在做。所以这里面不是教会特别去强调弟兄的一个权利，如果一个弟兄生命没有见证，神的话语也不清楚，你带领什么？你小心站在那个位置上被神管教。那弟兄应该在这句话的一个激励里面不断的要求自己在属灵上面晋升成熟长大，以至于可以能够符合那个神所赐给我们那个带领的位分。一个姊妹也是一样，一个姊妹不要以为看着教会弟兄里面都不行就我行，然后你自己就很沾沾自喜的站在那个带领位置上，那也不对。阶段性你可以完成那个任务，但是你要不断的栽培弟兄，让他们起来担负那个位置，这是神给我们看见的这样子一个很清楚的一个方向。这样的教会里面就大家站在一个和谐的位置上面共同扶持神，不会为了争那个领导权而弄得不愉快或者分裂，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属灵的原则。所以保罗说这个情况再来讲，女人为天使的缘故，因为我们活在这个世人跟天使面前，我们应该留出那个生命的见证。那个见证是什么呢？在这边讲的说，你在头上有那个蒙有那个服权柄的记号。讲完了这些之后呢，好像保罗在教会里面一直强调都是男人的地位啊，男人的权柄。所以第十一节后面保罗马上就平衡了嘛，他说然而按照主的安排，女也不是无男，男也不是无女。
换句话说，男人不要以为说、你看看我是权威，你们女人都不重要，闪一边去吧。不是，女也不是无男，下面讲男也不是无女啊。你也不能够说没有姊妹啊，我就是我自己的权威就可以了。教会是一个配搭服侍的一个状况之下，所以他说怎么样？十二节他说，因为女人原是由男人而出，男人也是由女人而出，但万有都是出乎神，这很重要了。前面他一再强调，女人是由男人而出的，对不对？因为先造了男人，从肋骨里面这个又造了女人，但是他说怎么样？男人也是由女人而出啊，除了第一个女人是由男人而出之外，世上所有的男人都是由女人而出的。所以他就看见这里面有一个巧妙的一个神的计划了，安排了。第一个，神设立了一个像是模范一样，但是呢，神也不给男人永远都是高高在上的位置上，因为所有的女人也是由所有的男人也是由女人生产而出来的。当然，下面提出一个更重要的问题，就是万有都是出乎神。换句话说，男人也不要以为我是头了，我现在不得了了。基督是个人的头啊。上面还有一个，万有都是属乎神的了。换句话说，那个绝对的第一因素，第一因影响一切最终的是神，他才是我们一切所依归、一切所追随的对象。他定规的，男人是女人的头，只是在这位最高的权威之下，他的定规，他定规这样。而最高的权威呢，不是男人，而是那位神。这也就像我们在婚姻生活上运用一样，我们常常讲说，在一个家庭的运作里面，圣经的规定是妻子要顺服丈夫，丈夫要爱妻子，对不对？但是那个先决条件是什么？先决条件是丈夫跟妻子都顺服神了。如果一个丈夫不顺服神，活在罪里面，以老我的彰显情况来讲，妻子没有顺服的义务。这就是圣经里面所讲的，因为以弗所书是写给教会的，写给教会的意思就是说，所有的这些领受教训的人都是在救恩的基础里面尊主为大的，都是得救的人。什么叫得救？口里认耶稣为主，心里信神叫他从死里复活才被得救。换句话说，是当丈夫妻子都尊耶稣基督为主，基督是我家之主的这个大前提之下，妻子顺服丈夫，丈夫爱妻子，是这个原则。同样这边也是一样，当教会里面的弟兄姊妹都尊重这个万有的源头耶稣基督，或者这位创造勇士的真神的时候，都做了这件事情之后，在这个定规之下，姊妹顺服丈夫的带领，姊妹顺服弟兄的带领，这个原则才存在。所以他这边讲到，其实是一个很平衡的教导，从来没有告诉我们说那个权威、那个权柄是拿来压榨的，是拿来没有愿的、没有原则的这样子的这样行使的。没有，尊主为大的情况之下，姊妹顺服丈夫，弟兄带领姊妹，是这个原则来做嘛。所以他后面讲说，他说你们自己省察，女人祷告神而不蒙的头是合宜的吗？这是按照他们的一个本性啊，他说你们自己省察，自己怎么省察，根据什么省察？换句话说，神有把这个属灵的原则放在里面。这里面讲的自己省察是运用人的本性啊。那十一章十四节不是这样讲吗？他说你们的本性不也只是你们？男人若有长头发，便是他的羞辱吗？这本性是什么？这个本性就好像是罗马书第二章里面所讲那个放在人心里面的那个良心一样。人是按着神的形象样式造的，人犯罪了以后，这个良心的功能越来越差，按照加尔文的讲法是完全没有了。但是这个良心的功能是神放在里面，所以保罗在罗马书第二章里面讲一句很重要的原则是什么？他说那些没有律法的人不按着律法受审判，那不是表示他们就没有人受审判了，他们按着自己的良心本性所知的一切。其实你可以从人类的一个现象里面看见，不管你认不认识神，有一些人基本的道德观人都有嘛，那道德观是动物没有的嘛。人都知道说哦，杀人是不可以，人都知道说要孝顺父母，人都知道说这个混乱的这个淫乱行为是不好的，这不是只有基督徒知道，人的良知良能里面神有给我们。虽然这一部分当你不认识神的时候你有这个能力，可是很容易受外在环境的影响，利益所在了，而各种环境处境改变了，人这部分就良心就泯灭了，良心就麻木了。
啊，所以我常常讲说，你像一个人，这个以妻子两个人啊，辛辛苦苦的共同建立家庭的过程之后，哦，携手进出，他们拼命努力为了再有一个家。可是你从今天的社会现象里面，你看见有很多人赚到了钱，家没有了。赚到了钱，开始过活出一种淫乱的生活。中国自古就有讲说，富贵要不能淫嘛。可是很显然，有很多人在富贵里面就失去了方向了。他的良知有没有告诉他不可以？有，但是外面的环境就已经太大了，钱赚太多了，还有这么多钱用不掉怎么办？我的私欲要不要被满足？所以良心的功能有限。但是就算他有限，这边告诉我说，你们的本性，你们本来神所造赐给你们，不是也告诉你们吗？在那个时代里面，很清楚，男人落了留长头发，便是他的羞辱。那个时候，男人的头发不是像今天有的时候随便你爱怎么留啊。那个时候，长发是女人的一个记号。所以他说，你们神啊，女人祷告不蒙的头不合理。所以有人也根据这个角度讲，既然讲的是长发，很可能那只是一个法的一个解法的一个形式，而不一定是带一个什么东西。不过那个不是重点啊，所以他说，按照你们的本性，在当时那个社会情况之下来讲，已经有这样的一个风俗，一个习俗在，所以你不蒙法，不蒙头，那个时候是一个淫乱女人，这个不合理的一个现象，你们也应该看到这个事情嘛。然后你们的本性也看见嘛，如果男人留长发不对，那男人留长发不对，那为什么神要给你们女人有长发呢？他在这边讲。所以第十五节讲到，女人有长头发乃是她的荣耀，因为这头发是给她做盖头的。保罗这边讲了，男人留长头发是不对的。历世历代以来，其实绝大部分的时候，我们很奇怪的看见一个习俗，就是男人的头发不会像女人留那么长啊，女人留头发是长头发是好看。保罗这边引用一个，在一个自然的启示里面看，神为什么给你们女人长发？他说这边有个原因，是因为给你们做盖头的。做什么盖头？就是借着那个头发显示出在你之上还有一个权柄存在，而且这个长头发让你能够表达。保罗运用了当时的环境、当时的处境跟当时的这个习俗来说明蒙头的重要性。我们今天对于这个问题啊，不需要掉到那个蒙头的外在形式，而是要去掌握住那个属灵背后的原则。我们实在也看见，今天有的时候有一些教会在姊妹跟弟兄的这个互动上面，常常有的时候发生一些问题。有的时候发现争那个领导权，有的时候发现那些弟兄们软弱啊，女姊妹在那边强行的在那边带领。我说过，女人带领姊妹带领弟兄。阶段性我觉得是可以被接纳的，因为这个时代就是这样子的一个软弱的现象。但是长时间来看的话，按照圣经给我们的启示，弟兄带领姊妹，弟兄要快起来。今天为什么有的时候我们会觉得教会里面大部分都是姊妹很多，每一间教会都碰到这个问题啊，姊妹多过弟兄啊。我们要问一个问题，弟兄你在干什么？哦，都是姊妹去带人来信主，那弟兄呢？其实弟兄应该在教会里面带领那一个重要的经常角色，怎么样子把弟兄们也带进来嘛？教会不是只是一群哦感性的比较温柔柔软的人的集合体，教会按照圣经上来讲是一个征战的团体，我们要穿戴全副军装啊，要向这个世界的那种罪恶的行为说不啊，要像中流砥柱一样做光做盐啊，这个都需要男性的那种特质，男性的那种个性出来顶在那边嘛。但是今天我们实在看见，有很多时候我们的弟兄在这些方面是软弱的，反而有很多姊妹很爱主，他们就为主奋力摆上。那弟兄们也学得简单啊，既然你们都爱主啊，就你们去做吧，我们就站在一边去了。错误。神把那个教会的带领，其实主要的托付，弟兄担负带领者，姊妹跟弟兄一起来服侍神。但是今天多少时候我们放掉了这个责任？我们觉得我们忙事业，我们忙别的东西，自己的娱乐各方面去，教会的事工，哎，就交给姊妹们，他们喜欢的就让他们去做嘛，不对。所以这也就是为什么今天有很多时候你看见教会软弱无力，教会向社会没有办法说出那个真正的那个做光做盐做灯台那个功能，它其实是需要强而有力的弟兄站在这个位置上面为主而做，那弟兄哪里去了呢？
求神给我们这段经文，给我们看见这段经文不是弟兄拿来根据这段经文把姊妹踩在脚底下，你看吧，上帝就是这样做的，所以你们就要顺服我们，不是这样功能的。这段经文应该给的弟兄是更大的一个使命上的一个托付，同时也是我们自省自己反省的一个机会。所以保罗在第十六节讲，若有人想要辩驳，我们却没有这样的规矩，神的众教会也是没有的。保罗最后对当时的哥林多教会来讲，诉诸于当时教会的传统，当时众教会都是这样做的。所以你看那个第二节里面，保罗说，因为你们又坚守我所传给你们的嘛，显然在哥林多的教会对于妇女蒙头的这件事情，他们是有这样做的。那保罗前面所讲的呢，只是对他们这样做给予一些神学上的一些根据，那个根据就是神先造男人，女人是为男人造的，用这些次序上面来表达，显然神在这件事情上面有他的一个心意在。男人代表女人的权柄，那不是作威作福，男人代表女人的权柄其实是一个责任。我举一个例子给各位听，你们就明白了。请问一下，在伊甸园里面是谁先犯罪？夏娃，夏娃受蛇的引诱去吃了那个果子。请问一下，当神责备的时候是先责备谁？耶和华在园中行走，看见亚当，先责备亚当。你知道这里面有一个很奇妙的事情，如果是夏娃犯罪，责备夏娃就好了，为什么夏娃犯罪要责备亚当呢？你这里面有没有看到一个次序？显然神造亚当之后再造夏娃，神也给亚当一个责任，这是你骨中的骨，肉中的肉，你是这样称呼的，那么你就要带领他了。为什么容让他落在那个恶者的引诱里面呢？上帝有次序在，这个次序我这一代强调，不单单只是一个权柄，更重要的是责任。所以在这个蒙头的问题，今天我们第一个不需要在这些外在的仪式上面去争辩半天啊。今天教会里面姊妹们为什么都不蒙头，都不需要去争辩这些东西，但是超越时空的这个真理我们要尊重。这个真理是什么？神在教会里面设立了这个次序，这个次序本身是需要被尊重的，这个次序里面是需要神发挥他功能的。上帝在那边讲说，一开始就讲说基督是个人的头，男人是女人头，后面讲说怎么样，神是基督的头，这里面讲得很清楚。请问基督在世上的时候，他的地位跟神是平等的，但是在功能上他顺服上帝，就完成了整个的救恩。这件事情是不是今天在男人女里面也有这样的一个提醒？男人跟女人在神面前地位是平等，在功能上面神定出男人是女人的权柄，如果我们顺着他的旨意做，就在这个世界成为神荣耀的见证。巴不得我们突破我们老我自己的那种想法，进到属灵的真理里面，接受神这样的提醒。在今天这个时代里面，我们遵照神的安排，神的定规，在教会里面好好的运作。我再一次说，弟兄们起来吧，在神的教会里面承担起你的责任，做那个带领的工作，建立一个强而有力的教会，在这个世代为主做荣耀的见证。愿神赐福他自己的话。